大家好，我是阿妹，今天来拍一下我家厨房，因为很多朋友都私信我说想看。其实这个厨房已经装修好2年多了，那时候我也还没开始拍视频，所以并不像有些网友说的是为了拍视频才装修成这样，主要还是因为都是自己设计的，所以一切都是按照自己的喜好来，不会受任何其他因素影响。现在我来逐一介绍一下。这个厨房原始面积是只有4平方左右的，大概到那个位置就有点太小了，所以我把它扩到了这个位置，不算冰箱，大概6平方。厨房是开放式的，再过来就是餐厅，变成餐厨一体。餐厅是做成了卡座的形式，我自己觉得很好，很适合小户型，现在也很流行这种方式，省空间而且给人安全感。然后这一圈相当于餐边柜、破壁机、烤箱、除湿机，然后这边呢放了一些牙签、纸巾之类的小杂物，这样可以保持餐桌整洁。餐桌是90厘米直径的，最多大概能坐5个人，但是我感觉还是小了一点，所以我准备换个大点的。卡座下面是抽屉，上面做了吊柜，收纳空间比较足。然后我家所有柜子除了厨房都是没把手的哑光烤漆柜门，这样看上去就像一个墙面，没有什么存在感，也会显得空间更宽敞一点。接下来我可能把这一块也改成厨房区域，后续再继续跟大家分享。餐厅过来是放了一个西门子的双开门冰箱，容量巨大，被我装得满满的。大冰箱有时候无形中就会鼓励我们一直买。然后再过来是一个夹缝的拉篮，本来比较适合放酒水，现在被我放五谷杂粮，我觉得也挺合适的。再过来是一个高柜，上面主要是用来储物的，顶上放一些不常用的烘焙烤盘，中间是烘焙的食材，下面是较常用的做中餐的调料食材。然后这个中间是一个凯度的56升嵌入式蒸烤箱，下面全部做了抽屉，一共8个抽屉，还有一个那个燃气灶下面那个是假的。抽屉上面2个矮一点的都是放工具类的，下面4个放各种锅啊、小家电这些。反正我储物的原则就是轻的放上面，重的放下面，常用的放在方便拿去的地方。然后这个抽屉我其实想把其中1-2个变成双层的那种拉篮，因为现在感觉上部空间是有点浪费的。再过来是碗碟拉篮，我是装了2个酷钛的，它是太空铝材质，质感还是蛮好的，可以双层抽拉，更好的利用空间，就是比不锈钢那种价格稍微贵一些。把手我也是选的这种色调，有点复古黄铜的那种感觉，但是我当时本来这边是不想要把手的，是想要那种按进去弹出来的那种抽屉，我老公就是没有找到对应的那种拉篮5金，所以就只能做成了这种把手。上来就灶台，燃气灶很多人问，但是这个已经停产了。我装修那时候白色燃气灶真的很少，但现在很多了，你们可以搜一下其他牌子。在上面就是比较网红的吸油烟机，是老板牌的，颜值是很高的，也很好清洁。吸油效果的话对我来说是可以的，但如果你喜欢爆炒可能不怎么够。右手边是调料区，常用的我是喜欢摆出来的，这个也是调料收纳的，收纳一些粉末状的。然后这个呢是宜家的挂杆挂篮，我是打孔安装的。这上面的吊柜我也是放的各种调料，因为我做菜喜欢各种尝试，西餐日韩料理都会去做，所以调料比较多。在上面是一些大一点的盘子，左手边的吊柜上面是放一些面条啊、泡面，下面是放一些收纳盒，还有还是调料。再下来是锅盖架，这个是3层的锅盖架，然后用的是免钉的方式。然后这里弄了2个纸巾收纳的，一个是吸油纸的，一个是普通纸巾的。然后这个吊柜下面我都装了手扫灯，这个是装修时候装的有线的，手扫灯确实很好，推荐你们装。再过来这里是壁挂式的洗菜机，我配了2个头，这样可以生熟分开洗。下来是沥水篮，这个也是宜家的，我也给它做了挂墙处理。因为本身这个台面面积比较少，我就想着尽量不去占用台面面积，能上墙的就尽量上墙。再过来就是水槽区了，我装的是一个10英尺的大白单槽，缺点是容易渗色，其他就都是优点了。
这里进水龙头也都换成了白色的，挂了蕾丝窗帘。窗台这个位置放的都是清洁用品。水槽下面内容也比较丰富，装了美的净水机、贝克巴斯垃圾处理器、摩飞的米箱，这里主要放的都是一些清洁用品。下面也装了手扫灯，我觉得还是很有必要的。我家还在总水路的地方装了全屋的净水和软水，所以日常普通的水也是属于净水的。再过来这个区域就一目了然了，就一个隔板，然后砧板架、竹制的磁吸刀架就不多介绍了。下面这里是一个西门子的13套洗碗机，洗碗机的话我觉得越大越好，但是功能呢我觉得简单一点就可以，具体还是根据你们自己的需求。这边是一个宜家的挂杆，挂了一些常用的小工具，这是宜家推车，用来挂垃圾桶，这样扔垃圾就不用弯腰。再过来这边就相当于一个吧台的作用吧，反正就是放一些常用的小家电。这个摩飞的原汁机我可能马上就换成白色的。摩飞消毒砧板、大宇电饭煲、马克西姆入门级的咖啡机、伯乐宝的管线机。柜子里面就是放一些锅。然后这个柜门这里放了一个收纳垃圾袋的，我觉得挺有用的。反正我平时那些塑料袋都是利用起来了，而且你收在柜子里面也不会难看。这个墙这里本来已经封死了，但是我觉得太压抑了，就让师傅给我挖了个窗。反正我就觉得这样回家的时候透过这个小窗，看着里面忙碌的身影或者闻着饭香，挺有家的那种温馨感的。最后来说一下这个台面，台面是实木的，会比石英石的难打理，但我一点都不后悔这个选择。台面高度也要注意结合自己的身高，我这边是90厘米高，所以洗菜一点都不累。切菜区也要尽量大一点，我这边被烟道和拐角打断了，所以只能在这边切。还有人问我灯光灯光的话我是装了2个筒灯，然后还有不是很有必要的吧台灯，纯粹因为喜欢这个样子。然后是梁把的灯，水槽上的吊灯。另外吊顶因为我不喜欢集成吊顶，所以装的白色实木条。柜门是钢琴烤漆的，最好看最适合厨房的柜门工艺，没有之一。好了，基本把平时被问的比较多的点都讲完了，还有什么问题可以评论区见。今天就先这样，拜拜。